把2只老虎放到非洲草原，就如同把它们带到了自助餐厅。无论是疣猪、羚羊还是角马，全部都被一击毙命。它们兼具速度与力量，仅1天就捕杀1车羚羊。这是一场疯狂的动物实验，更是一次可怕的物种入侵。没错，这便是2003年的真实纪录片《虎啸非洲》，又名《与虎同行》。众所周知，非洲是没有老虎的，可这个名叫约翰的老头和老虎饲养员大卫却将一对幼虎兄妹空运到了非洲达布进行野花训练。他们便是罗恩和朱莉。初次来到这个陌生的地方，兄妹俩对周围的一切都充满了好奇，甚至钻进人类搭建的帐篷，看上去人畜无害的样子，完全没有野性的一面。对于这样的2只大猫，当时很多人认为这样的尝试是不可能成功的，兄妹俩根本无法在这里生存。而约翰和大卫始终坚持己见，并且很快进行了第1次尝试，让罗恩和朱莉独自去捕猎，顺便熟悉非洲的野外环境。兄妹俩嗅到了羚羊的味道，朝着猎物发起了追击。可对于小虎来说，这样体型的猎物是他们望尘莫及的。不过有些猎物可不会像羚羊这般温顺，重达700公斤的南非大水牛，它们锋利的牛角能够将任何一只大型猫科动物干掉。对于在驯养中长大的小虎来说，自然界的凶险显然给他们上了重要的一课。他们首先得明白，猎物可不会束手就擒。兄妹俩赶忙逃回了约翰和大卫身边，然而他们的野性也正在逐渐形成。一头死去的斑马倒在了湖泊中，罗恩小心翼翼地靠近，并咬住了斑马的脖颈。这是大型猫科动物惯用的狩猎方式，也是刻在 DNA 里的本能。然而这样的猎物让他们很快失去了兴趣，转身便去追逐角马、抛疣猪的老巢。只不过以小虎现在的能力，失败是在所难免的。好在他们已经掌握了基本的技能。捕猎归来时，朱莉的下巴受伤了，如果不及时救治，很可能会造成感染。大卫想帮朱莉清理伤口，但这样的举动已经非常危险。小虎们正在逐渐成长，很可能下一秒便会张开大嘴。所幸并没有发生意外，这多亏了他们彼此之间的信任。随着日子一天天的过去，小虎已经8个月大，可一场大雨很快冲刷了这片土地。暴雨过后，洪水泛滥，许多动物都因此丧失了性命。约翰和大卫也不得不搬家，来到更加开阔的地带。没有了树林的掩护，让小虎的狩猎增加的难度。朱莉才刚刚迈开脚步，猎物便早已飞奔而去。这无疑是一次更大的挑战，结果依旧是徒劳无功。缺乏掩护只是失败的一部分。罗恩和朱莉的问题在于，他们还没有意识到捕猎的重要性。在真正的荒野中，捕猎和生存息息相关。为了激发小虎们的野性，约翰想出了一个奇招，将一头死去的羚羊挂在卡车后面，从而模仿奔跑中的猎物。这又是一次大胆的尝试。小虎成功抓到了猎物，并将其扑倒在地。随后更大的羚羊被挂上了卡车。这次兄妹俩一同合作，朝着猎物发起了攻击。可随之而来的问题也很快出现，小虎们很可能将卡车当成了狩猎的目标，长此以往会成为习惯，那时候一切都会前功尽弃。于是约翰决定另辟蹊径，将猎物挂到滑动的绳索上，让小虎专心狩猎，避免被其他事物干扰。现在兄妹俩已经明白，狩猎就是为了填饱肚子，如果不靠自己努力，只能在这片土地忍饥挨饿，而捡拾腐肉也是生存的关键。一头死去的羚羊被扔进了水中，当2只小虎赶来时，猎物已经沉入水底。朱莉站在岸上手足无措，可罗恩却毫不犹豫下水，并潜入水底将猎物捞了上来。这样的举动让约翰和大卫大吃一惊，他们从未见过其他大型猫科动物像罗恩一样潜水捕食。他不仅很聪明，而且很自信，很多狮子都没有这样的勇气。但他们要学习的还很多。为了锻炼小虎的嗅觉，大卫将猎物拖走藏了起来。兄妹俩想要填饱肚子，就必须自己寻找。朱莉凭借着本能率先发现了猎物，可强势的罗恩却将猎物霸占。俗话说，一山不容二虎，哪怕是这样的亲兄妹，也会为了食物而抢夺。朱莉只能站在一旁，等待罗恩吃饱后才敢上前进食。当训练进行到第6个月时，罗恩和朱莉终于完成了首次的猎杀。只不过猎杀的对象没选好，豪猪身上的尖刺
炸得小虎身上满身是伤。而为了帮其取下尖刺，大卫又开始了作死行为。小虎已经不同往日，而大卫却准备虎口夺食，只有先抢走他们刚刚捕获的猎物，才能更安全地拔下尖刺。大卫慢慢地靠近，尽量不去和老虎对视，以此降低老虎的防备。所幸进展还算顺利。然而当大卫开始动手时，疼痛促使罗恩张开了大嘴，犹如刀尖的虎牙，能够轻易让眼前的人类皮开肉绽。如果不是大卫长期建立的信任，这样的行为无异于自杀。有了第一次的成功，小虎们已然建立了信心，并且将目标盯向了更大的猎物。疣猪长有2只锋利的獠牙，不仅速度快，而且凶猛异常。对于2只年轻的老虎来说，这是一个麻烦的对手。追逐并没有持续太久，然而对于这个陌生的猎物，他们所了解的还是太少。罗恩虽咬住了猎物，可疣猪的皮太厚了，无论他如何改变位置，都无法彻底让猎物断气。好在他们并未就此放弃，最终他们胜利了。如今2只老虎已经1岁，经历了种种训练，他们已经初步掌握狩猎的技巧，是时候挑战更有难度的猎物了。于是约翰和大卫准备了一车羚羊，这便是接下来的狩猎目标。2头老虎毫不犹豫地出击，羚羊从未见过这样的捕食者，但求生的本能驱使他们拔腿就跑。兄妹俩继续奋起直追，这样的场面难得一见，来自亚洲的老虎竟会奔跑在非洲，像猎豹一样追捕羚羊。然而这次老虎却缺少了耐心，羚羊的速度让他们望尘莫及，失败也在所难免。只有潜伏起来，近距离抓捕猎物才是更好的策略。在野外这一刻，本该由虎妈妈来叫，但现在只能由大卫代劳。羚羊开始四散奔逃，这也意味着老虎已经从潜伏中开启了追逐。这尤为重要的一刻，很快便得到了实践，并且取得了成功。而他们的狩猎才刚刚开始。这次大卫不再做任何引导，当发现不远处的羚羊时，兄妹俩不再贸然行动，而是走进了干枯的河床中，耐心地潜伏起来，等待着最佳时机。2只猛虎突然窜出，直奔羚羊群。这是一场猎手和猎物的较量，兄妹俩腾空而起，并在空中完成精准锁喉。这是人类首次拍到2只老虎合力捕猎的瞬间。这次完美的猎杀标志着他们已经成为合格的猎手，甚至野心也越来越大。在大卫和老虎的一次陪伴中，罗恩却突然朝岸上游去。他发现了不远处饲养的牛群，大卫尽力的拦截。他明白罗恩要干什么，可却也只能看着他远去。这头雄虎已经按耐不住，朝着牛群狂奔而去。然而罗恩却被牛一脚踢开。见识到这样的一幕，约翰意识到老虎们已经做好准备，迎接真正的挑战了。角马长有利剑般的长角，体重达275公斤。千百年来，面对非洲大陆最凶猛的食肉动物，角马成功的生存了下来。想要独自在野外生存，庞大的角马才能成为稳定的食物来源。到目前为止，这是2只老虎遇到的最大挑战。让人感到惊讶的是，兄妹俩如今不仅掌握了狩猎的技能，甚至还懂得运用策略。朱莉爬低身子，利用草丛进行埋伏，罗恩则负责追赶猎物，将角马赶进包围圈。他们一同协作，分工灵确，顺利拦截到一头角马。这是让人叹为观止的一幕，同时也标志着他们已经步入了顶级捕猎高手的行列。2头老虎已经征服了捕猎区的所有猎物，甚至包括非洲最凶悍的动物。但一个新的对手却让兄妹俩止步不前。鸵鸟奔跑的最高时速可达每小时70公里，或许是因为它们像人类一样拥有2条大长腿，从而让老虎产生了恐惧。为了帮助他们战胜心魔，大卫找来了一具鸵鸟尸体。朱莉小心翼翼地靠近，在确认没有问题后，便将鸵鸟拖进了灌木丛。罗恩也紧随其后，一起享受的这顿大餐。全新的食物打开了老虎的味蕾，他们不再优柔寡断，朝着鸵鸟发起了追击。随后在一个转弯处成功将猎物扑倒。由于伙食太好，再加上身上的长毛，使得2头老虎看上去健硕无比。它们已经逐渐成年，不再是当年的小家伙了。它们已经具备野外生存的全部技能，是时候进行一场毕业考试了。
当大卫放开绳索的那一刻，一场杀戮的狂欢宣告开始。顷刻之间，这片土地犹如炼狱，老虎们的杀戮本能被彻底点燃。他们不再为食物而杀戮，而是享受杀戮食物的乐趣。仅一天就毙命7头羚羊，猎物甚至装满了整整一车。起初人们并不相信会成功，但伯恩和朱莉做到了。他们从乳臭未干的诱惑空降到非洲大部，完成了一系列的生存挑战。